陆川，你真的了解我吗？我看人向来不会错的。 我原本以为我看人也不会出错，直到我发现，原来谎言和伪装竟然可以如此逼真。姐姐，我们要成婚了，自家人不必在意这些。你知道吗？现如今在我的心里，只有你是家人。 你这样来报答朕，我要让你永生永世，不得超生。我所承受的痛苦，今日也要你尝尝。陛下，那陆家更容不得了。我不仅看不清歹人，也看不见真心。人世间的魑魅魍魉，都不及那山精鬼怪可爱。那些污浊的心思，也没有田间淤泥来得干净。 如今我看着人间总觉得大梦一场，却只有你干净如初。安然，我只希望你当下是快活的，将来每一天，每一个当下，我都希望你是快活的。